今天又是一个好晴天啦！看到金来湖波光粼粼，好漂亮啊！哦，这一排好多钓友啊，都下湖了，鱼情应该不错啊。就这个地方怎么样啊？这是个大边呢，只不过这个边上肯定比较浅啊。没问题，我们有办法啊。今天来干大鲫鱼，打钓台，着底，然后就打窝。嘿。最近气温低啊，冬天我用这个2星1箱的这个饵料搭配啊，效果更好，跟大家推荐一下啊，更香，主要是这个鱼啊吃得更好，诱钓力更强。就这个啊，全能星黑猫1份香，2星1箱。今天雪有点冷啊，让它晒晒太阳，然后来打揉它，加速发丝。准备抛第一竿。看看我们这个地方到底有多深啊！他们都说迎着太阳会有好运气，今天说不定能够暴富啊！还在顶。哈哈，今天这口有点轻微哦，鱼来的并不快哦，半个小时了，第一条鲫鱼上来了。因为是今天这个北风啊，给我制造了不小的压力啊，一些难度。它走水，波浪晃啊晃啊，眼睛呢也是看不清啊。好歹上来第一条，4级的北风，不仅仅的吹得我鼻子有点塞，抛竿也是有点小难度的啊。反手掏，这样出去。而且要注意，其实左边、右边都有草，夹缝里面抛出去啊！又是顶漂，哈哈，肯定是过底了啊！双尾，应该是2个盾口都没看到哈，过底了，过底了。不钓的钝一点点呢，这个漂老是往下阴，一直推，哈，肯定是过底了。但是这鲫鱼不错啊。不要管漂木了，根据这个实际的这种情况来看呢，肯定是过底了。慢慢的推下来一点点啊，看看能不能把这个盾口给找出来，一点点来推。哇，这个漂香。还是先顶，然后呢，顶死了我不扬竿，再蹲下去的哦。按照正常来说，他吃的第一口应该是一个摆头动作，应该是顿口的。这个顿口没出来呀，应该还是掉顿了。再推啊！今天呢，我是调的5目，因为走水呀，它这个漂它会慢慢的到4目到3目到2目到1目，老是怀疑我没找到底呀，往上推呀，就推过了啊。那么根据这种实际情况啊。不管它是几目，我还蹲了，推到第一个盾口能够出来为止啊！来了，哎，你看，哈哈，盾口出来了，对，好，而且鲫鱼，也大一点点了，哈哈，这鲫鱼肥嘟嘟的，这鲫鱼漂亮啊！饵料多余的掐掉啊，或者捏紧一点点，今天风浪大。如果说不掐掉上层这些边缘的饵料啊，它在水上层掉了之后啊，会飘到这个下方，窝子越来越分散，包括有时候水面上有小杂鱼在上面拦截啊，这个也不好，会把这个小杂鱼引得更多啊。哎呀！这一口漂亮，刚到底的绝口啊！这绝对不是鲫鱼，这个不小。哎，刚个大家伙，到处都是草，只有30%的希望能够拿上来。哎呀，保不住了！哦吼，断线了。我还想跟他多周旋一下哈，切线了。这是个什么家伙哈？断了。好大嘞！我感觉这条鱼啊还在逗我玩，根本就还没有使全力。大鲤鱼吧，应该是啊。
难怪刚才鲫鱼上的好好的，突然停口了10来分钟，原来是有大佬进窝。现在当了跑了，鲫鱼又给连上了。哎，这一口漂亮，小鲫鱼啊，果然是又来了。连着上，连着上。但是今天的鲫鱼个头都不是特别大啊，这个1两半。嘿，这个好大一点点了，这个2两半啊。哎呦，没有越钓越大啊，又小回去了1两。我要做一些改变了，看看能不能钓到更大的。做了3个调整啊，先推点漂上去，加了一个小签，钓跑签的啊。然后呢，子线短了，跑签短子线灵敏，然后钩子大了，由5号的强猛蟹变成了5号的金海溪，钩子大了一个号，钩子更牢。这样做的话呢，钓法上面其实是由零改钝啊。大家都知道这个大鲫鱼啊，它肯定呢经历过更多风浪，更狡猾，一点风吹草动啊，可能不敢吃钩。这样定下来之后呢，看看能不能干到它们啊。来了，暂时窝里面可能还是小的积极点啊。不着急，我有信心通过这一招干到大鲫鱼。哎，看看这个，这是个什么家伙？挂草了吧？啊，阿爷好不容易钓个大的挂草了嘞。好了，松了一下，它不出去了。阿爷这线太结实了，哦吼，可能主线断了，跑了嘞。线没断，鱼跑了。哎，好，总是这样，大的跑了，小的就上来了。不过这个大一丢丢了啊，距离我们的大鲫鱼的目标还差2两。好，这个差不多快3两了啊！我把大鲫鱼定义为4两以上，只差1两了。哎，哦，这个有4两了？没有，还差一点，没有，3两，还是3两多一点点。不大，哈哈，都是这么大的，好，小易啊，好好说看看，把它往大了说，有没有4两的？还差一点了，说它有4两，有点浮夸了，还差一点呢，再加油啊！就是不想收嘛，再干一个。这个金兰湖啊，因为去年清过湖啊，所以说。你说这个1年的时间，鲫鱼能够长到3、4两，说明你看，这种泥底的湖，而且尤其是水草很茂盛的湖，确实啊，对这个鲫鱼的繁殖有很大的一个益处吧，很利于鲫鱼的繁殖，鲫鱼是真多啊。哈，真的。都是一般大的嘞，没有，还是差一点点，都是一般大的。没有，嘿，这不在称了，永远都没有。没有，差一点。
看这个，好，起来，差不多哈，差不多，好嘞，也算是完成了啊。4两半斤就可以说大鲫鱼了，哎，幸亏没跑掉啊！展示今天的成果，看看还不错吧？哈哈啊，虽然说大的不是很多，但是整体的收获不错啊。我们抓几个大一点的。大的留下，小的放掉，有拿有放，哈，一直有的玩，有的钓啊。